间歇性的咳嗽饮食飞向地球飞向地球的时候，穿过去的这个风引起风的震动风的震动影响了呼吸器官的震动呼吸器官震动的时候就引起的咳嗽还是由饮食的到来引起的饮食到来引起的好另外呢饮食飞过来的时候还引起那个风引起像吹了冷风以后引起鼻塞这样的症状几个症状都在里边好知道了好再见再见。